好，接下来我们来看看他。最近的美女主播沈星的富商门事件呢，可以说是吵得沸沸扬扬啊。更有传说，沈大美人曾经一怒之下撕毁了上千万的支票。那不管到底是不是传言啊，经过一番周折呢，沈星似乎也已经调整好了心态，准备正式复工了。此前爆出内地富商李军破窗强行闯入沈星香闺时，恰巧撞上了另一位内地富商，两人大打出手，还弄伤了沈星。当时沈星将自己裹得严严实实，在医院遇到镜头更是躲躲闪闪。不过就在日前，沈星又重新展开工作，他对外声称自己和嫌疑人富商李军并非报道所说的情人关系，对方只是自己的一位追求者。此外，对于李军被捕时大喊沈星花了自己1000万的说法，沈星回应李军送的东西加起来的确超过1000万，不过都已经被退回。更有消息传出，某次李军在咖啡店约谈沈星时，两人发生争执，沈星当众怒撕男方所赠的1000万元支票。如果事情属实，得说一句沈大美人好气魄。